今年疫情的原因的话，出口的量还是受到很大的影响，但国内市场的话，数量是在激增的一个状态。销售模式的话，现在有很大的变化。它比如说原来是通过市场销售，然后现在是主要通过电商，还有一个就是直播带货的一个形式存在的。白天在这里上班嘛，然后领回去晚上包一点。在这里上班1个月还是有2、3千块钱，然后包一下照顾面要包200、300块钱嘛。